你的摩托车吹过风吗？今天京津冀一带都是大风预警，平均是6级的风，阵风可以达到11级到13级。但是我今天骑着豪爵的 UFR 走京塘路，从北京骑到天津之后，我发现它的抗风效果非常的好，因为它吹过风。豪爵的每一辆摩托车在设计的时候都会进行风洞的测试，它会根据风洞的测试结果去设计它的气动的外形。你可以不喜欢它的颜值，但是你不能否认它的外形设计的非常的好。骑在这么大的风的天气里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树啊，我现在还专门是停在了一个小路里面，如果在外面的大路上的话，风就太大了，就视频都没法拍了。我开始出门的时候，我还会有些担心，我说今天这么大的风，骑车会安全吗？但是这一路骑下来，没问题。豪爵的 UFR 150。